我要呢个，唔该。好嘅。小芳可以跟你合照吗？当然可以。啊，我们第一次来香港，这里有什么特色菜呢？我刚点了这个，挺不错的。啊，对了，你们可以给我念念这个菜名吗？红酒烩牛尾。红酒烩牛尾。There are many ways to learn and use 普通话 in Hong Kong. Are you ready? 说好普通话，开创新天下。